Hello，V 姐又来了啊！这边这些都是百事精，我今天要给你们开一个非常神秘的包包，一个特殊的 Birkin。A Birkin bag. You've heard of it? Of course. That's a very nice purse. 噔噔噔噔，超级重磅的一个包，现在给你开箱。其实今天就是晚上在家无聊，然后就觉得给你们开一开这个爱马仕啊。这个爱马仕是我前2年买的了，就是我今天也没有写什么稿子，就随便跟你们聊聊吧。希望今天这视频不会太无聊，但是我觉得以这个包的金额来讲，也不会太无聊吧。希望你们喜欢这个包。哎，这个是这个包的这个特殊皮的卡，然后还有我当年买这个包的收据，让我看一看。就当年买了这一溜，然后我就把这个包提回家了。不过我之前也配了非常多东西，这只是很小的一部分。542754270000。一个25 size 的包，大晚上有点害怕。我觉得爱马仕包每次打开就是有爱马仕的味道，买过的你们一定懂的，对不对？就是爱马仕那种特殊的味道，它也不是香气，就是一个很特殊的味道，钱的味道，钱的味道，钱的味道。一个25 size 的包是什么呢？我把它拿出来。爱马仕中的包中之就是它，喜马拉雅。我觉得我这样介绍它好不端庄，拿着给你们看一下。对，这就是我不喜欢25的地方，就是每次25的包包，就是你用手放进去的时候就非常的就是难放。就是我觉得喜欢25的包包没有错，但是我最爱的 size 还是30，我就觉得很卡这儿。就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包就是这样，其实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包啦，但是也是一个就是大家对爱马仕的终极的梦想吧。我觉得自从就是买了这个喜马拉雅之后，大家有想买爱马仕的，就是宝宝也可以在就是评论区留言啊，然后也可以回答你们一些就是买包的经验，或者比如说像什么皮之前包什么怎么配什么之类的。对，即便买了这么久还能闻到它的味道。对比这个30的包包，这个是30，这个是25，对比一下，要小很多。喜马拉雅的包包的话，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现在看就是有些代购就是什么的，就是越来越多会放这种喜马拉雅，因为我觉得在我的理解里面，喜马拉雅应该很少，因为我觉得我那时候我是16年买的，我配货的话，就是想要买喜马拉雅的宝宝，肯定是不能一次性买到它的，有一个漫长的就是购包过程。就比如说我之前一开始，就是我这边家里只有部分的包包嘛，就比如说你肯定必须得先买一些普皮啦，像这个大象灰的这种 Birkin 都是1比1配货，30的。然后像这个鸵鸟皮的也是，对，就是你必须在专柜，你不可能就是只买普皮。然后我这个也是1比1配的。这个裸包好像我记得是7万多还是8万多，就是人民币我说的，因为我是在国内专柜买的嘛，就是这只包，这个也是1比1，然后这个15万多我记得，然后1比1就30万出头吧买了，然后还买了别的包，但是我不在这个家里。比如说我当时还买了一些没有很受欢迎，但是我很喜欢的包包，比如说像这个 Bleed， 我好喜欢这个，好可爱，这个很小的一个，然后还是樱花粉的这种包包，我觉得就是很小又很能装，然后它这边又是有拉链的，对。然后就可以这样子拉开，然后里面也是粉粉的。我就是包包杀手，就是你们看，其实这个包已经被我用的很有染色这边，对，就是又有点惨。不过这是 Swift 皮，本身就是很容易就是走形的，就是你肯定得在就是爱马仕先花100万的，就是金额100万以上的金额，起码100万，然后你才有这个资格去跟 sales argue， 就是喜马拉雅。我的那个 sales 就是，然后我当时就问他能不能买喜马拉雅，我说有没有，会不会到，然后他就跟我说有，然后但是肯定要配。那我说我肯定明白了，对不对？那就配，因为现在的话，我觉得没有这么好买了。我觉得我当年就是还挺好买的。这个包的话，裸价是当时我买的25 size 的话是41万7，准确说是41万6950，反正差不多花了100万左右。我当时买喜马拉雅的时候，就是我是陆陆续续，就不是说一次性就一下子100多万嘛。然后我是先买了大概几十万的首饰、衣服、鞋子，什么我已经不记得了。我那些配货我不知道去哪了，首饰我有找到，就是当时不是最后一天去拿这个包的时候，说这个包已经到了嘛，去拿它的时候我不是花了54万多嘛，那还有10几万的话，我买了一个这个手镯，11万4850，但手镯好像是不是后来就是有降价了？就这个买过这个表，我觉得我也是表杀手，就是对这个表其实我觉得戴上也非常好看，就是这样子一个很休闲风。就是我觉得你们如果想要买爱马仕，我觉得买大象灰一定不会错，因为我觉得大象灰真的高级。然后我还买过这个表，这个钻表，还有像这种戒指啊，就是
这个码头的戒指，还有像这个 CDC 的手镯，这个蜥蜴皮的，然后还有衣服哦，我还买了腰带，然后我还买了钥匙包，找不到了。我好多爱马仕的配货，我都不知道去哪了。但是我觉得他们会回来的。然后果然就是好多我丢的，比如说首饰啊什么的，就是在过了几年之后，你突然发现，就是在某一个箱子里，或者就是盒子里面，然后一堆东西杂物放在一起，然后有一个戒指。所以我相信我的配货会回来的。不过就是再怎么丢，你也不可能把包丢了。因为大家知道这几年大家都爱小包嘛，所以比起30、35的喜马拉雅，25的喜马拉雅是最值钱的。当然，就是喜马拉雅还不是它最贵的一个包，喜马拉雅的钻扣才是爱马仕的终极包包。我这个是普通扣，所以普通扣的待遇就是，它的盒子就是跟真的普通的就是这种爱马仕包包的盒子没有任何区别，就非常的就平等，一视同仁。就是即便它是喜马拉雅，但它也是那么为什么喜马拉雅的 Birkin 那么贵呢？早前以50万美元售出的爱马仕喜马拉雅铂金包是用白色或白化鳄鱼皮制成，这非常罕见。昂贵的皮革经过艰难的染色，以模仿喜马拉雅山脉的雪景，这也是为什么铂金包如此昂贵的原因之一。因为以前就是我知道喜马拉雅，也是因为当时就是看了很多贝克汉姆的老婆 Victoria 的那个街拍嘛，她就是拥有最多爱马仕包之一的女星吧。Victoria Beckham reportedly has a collection of over 100 Birkins, estimated to be worth over $2 million. 然后我知道像香港富豪刘銮雄的太太甘比，她是有爱马仕的这个喜马拉雅的。当然现在就是很多明星都有，像新加坡的名媛 Jamie Chua 她也有，没有一个喜马拉雅是长得一样的，就是因为你看它这边的纹路，还有这种就是印染就是的不同。渐变色的不同，就是就像我们的指纹一样，没有一个包是一模一样的。爱马仕的工坊制作喜马拉雅，它是有一个独立的空间，因为就是你任何一滴别的颜色染料什么粘在这个皮上面的话，那就整一个包就作废，就是没有用了嘛。还有就是近2年，我觉得喜马拉雅的价格一路飙升，因为就是这几年就是小包又盛行，然后我刚好又买的是25的 size， 大家有没有听到钱掉下来的声音？对，然后我刚好买的是25的 size， 其实我一开始还挺嫌弃25 size， 因为我觉得不实用，但是现在它值钱呀。然后我最近一次我闺蜜有发我就是 Christie's， 然后就发现它就是佳士得拍卖上面最终它的价格就是162万5千港币，大家可以看这个截图，算一算就是我当年这个包的价格已经乘以3，就是翻了2倍了嘛，对吧？因为这裸包价是40多万嘛，所以就是买对包还是赚钱的。好了，今天就到这里了，就是一次非常随意的跟你们闲聊的一个视频，就是聊聊我这个喜马拉雅的包包。今天这个值得1键3连了吧？大家记得给我1键3连。